哎，他们不是说有一只会唱歌的鸟？有啊有啊有啊。下头动动，不要靠太低哦，哦，反应好快。估计身体未得会，我很强哦，这到9米是咯，哎呦，这刚豆姐，我没吃到。哦，就吃了个，哎，人家就吃了。吃掉地板上，好聪明哦。也记了。
它不是一国麻雀，它是一国鹦鹉。 小文，小文，你看有雪轩，雪轩。哦，在他身上哎！看我帮你照一个，真的好酷！站着，给他哎呦，两只哎，还2只哦！好了，我把它赶走，好，可以了。哦，他好爱你哦，他怎么那么爱你？是不是你身上有什么好吃的？对，他应该有闻到什么是吗？咬住我的手机！放过条吃的。啊，没有，就别在身上没关系啦。别在身上没关系。啊。